大厨品级的。10道春季时鲜小炒，妈妈做菜春天系列15。第1道，随便一炒都非常好吃的糯米笋，我是怎么吃都吃不腻。配料表干净的只有笋、盐、饮用水，只需用水随便清洗一下，都是笋尖部分，口感非常脆嫩。油热放五花肉，煸炒出多余油脂，放蒜末、红线椒、生抽，炒出香味，放入糯米笋，调味放生抽、盐、鸡精、酱油、青椒，开大火一起翻炒均匀入味，最后撒上蒜苗，翻炒个2-3下即可出锅，鲜嫩脆爽又下饭。爱吃竹笋的朋友一定要试试。第2道，想吃鸡翅别总是可乐，试试这个椒盐鸡翅的做法，外焦里嫩，小朋友超爱吃。首先鸡翅1分为2，放葱姜、料酒，倒入半包这个非常好吃的蒜香椒盐粉，9块9就有5袋，用它做椒盐虾、椒盐排骨都很好吃。油热下腌好的鸡翅，小火慢煎，煎至表面金黄焦香盛出备用。另起锅放洋葱、蒜末炒出香味，倒入鸡翅，再放剩下的半包椒盐粉，倒入青红椒，随便翻炒几下即可出锅。这样做的椒盐鸡翅，一上桌孩子抢着吃，太美味了。第3道，那都喜欢吃，但很多人做出来不是汤汤水水，就是不入味。其实你只需多加这一步，首先去皮的莴笋斜刀切小段，再切成菱形片，加1勺盐，抓匀腌制5分钟杀出水分，再用清水清洗干净。油热下五花肉煸炒出多余油脂，加蒜末、小米辣、酱油，翻炒出香味，再倒入莴笋，调味加盐、生抽、蚝油和鸡精，开大火翻炒均匀，炒至断生，最后加1把蒜苗，翻炒均匀即可出锅。这样做的莴笋清脆爽口，好吃又下饭。第4道，喜欢吃南瓜饼，但是在家怎么做都做不好，那是因为你的方法搞错了。今天这个做法比煮泡面还简单。首先把南瓜切厚厚的薄片，上锅蒸熟，蒸出来的水倒出来不要丢，再用叉子把南瓜压成泥，加1大勺白糖，适量糯米粉，揉成光滑不沾手的面团，再揪1小块下来，搓成饼状。面包糠记得要选这种黄色的，炸出来又香又脆。先蘸1遍清水，再裹上1层面包糠，裹成我这个样子，6层油温下锅炸，炸至2面金黄鼓起来就可以出锅了。你也动手给孩子们做起来吧。第5道，油豆腐最好吃的做法，一咬满嘴汤汁，鲜香好吃又下饭。油豆腐剪1刀方便入味，油热下肉末炒至变色，放蒜末、小米辣、辣椒粉炒出香味，倒入适量清水，调味加盐、生抽、蚝油和鸡精，倒入油豆腐煮3分钟充分入味，再淋入水淀粉勾个薄芡，最后撒上蒜苗，翻炒均匀即可。这样做的油豆腐好吃入味，个个吸满了汤汁，你也赶紧做起来吧。第6道，又是一道家常下饭菜，素炒香菇，鲜香嫩滑又下饭。首先洗净的香菇切成厚厚的薄片，水开倒入香菇，焯熟捞出。锅热放1勺猪油，下通蒜、小米辣，炒出香味，倒入香菇、青红辣椒，调味加盐、生抽、老抽、蚝油和鸡精，大火翻炒均匀入味就可以出锅了。想吃你也试试做吧。第7道，以为啤酒鸭就是直接用鸭子煮啤酒，那你就错了。今天我这个做法你可要看好了。油热下姜蒜爆香，倒入剁好的鸭子，新鲜的鸭子是不需要焯水的，开小火慢慢煸炒出油脂，放八角、香叶、干辣椒，调味加盐、鸡精、生抽，少许老抽、蚝油，继续给它翻炒均匀上色。1罐老崩喝剩的啤酒，适量清水没过食材，扣盖小火炖20分钟，最后大火收浓汤汁，倒入青红辣椒，随便翻炒2下就可以了。这时候你可以睁大眼睛闻一闻，是不是很香？喜欢赶紧分享给你做饭的那位吧。第8道，饭没胃口，你一定要试试这个白菜豆腐3鲜汤，鲜美好喝又营养。先把树上长的白菜切开，油热倒入4个母鸡蛋，煎至8面金黄，然后用铲子把鸡蛋捣碎，放姜丝，倒入108度的胎水是汤色蒙白的关键，再放入嫩豆腐，火腿肠煮5分钟，放入白菜叶，加盐、鸡精和胡椒粉调味，有条件的撒上1把葱花和枸杞，再淋少许香油就可以出锅了。第9道，想一道简单的湖南特色菜，紫苏焖草鱼，汤汁泡饭都能吃3碗，油热撒点毛芒盐，一块一块下锅煎，这样煎出来的鱼块就不容易碎。煎至1面焦黄再翻面，把鱼煎至2面金黄是好吃的关键。放姜蒜、小米辣和2勺湖南香辣紫苏酱，其他任何调料都不需要再放。再加1罐快过期的啤酒，扣盖中火焖8分钟，最后加点青红椒圈，撒上葱花即可。这个香辣紫苏酱烧各种鱼、虾、蟹带腥味的菜都非常美味，喜欢的可以试试。得到，你看，这是最近网上很火的鸡腿新作，不用油炸不用烤，做法简单，3秒就能学会。100块买了3个打地，太划算了。不知道你能卖多少？新鲜的鸡腿把它和成小，加1勺盐和生令源泉，浸泡22分钟，这样可以去除鸡肉的血水和杂质。调味加盐、鸡精、胡椒粉、蚝油，1勺生抽，少许老抽。比较讲究的家人们左手戴上手套，抓匀腌制18分钟左右。空碗中打1个母鸡蛋，
用爷爷传下来的筷子搅匀打散。我每天分享做菜小技巧，麻烦您用发财的小手点个小红心，以后想吃不会做还能随时找得到我，麻烦您了。锅中油热下入葱姜丝，开小火慢煎至焦黄，煎好捞出来给你老公吃。倒入腌不好的枯火，翻炒2方分钟，不断煸淌出香味。倒入刚刚剩余的腌料汁，扣上盖子，小火焖20分钟。最后有条件的撒上99克葱花即可。这样做的葱油焖鸡鲜嫩入味，没上桌就被抢光光。学会了赶紧点赞收藏做起来吧。第11道饭菜里有排名，那这个酸辣又好吃的泡椒藕带炒鸡胗肯定榜上有名。切好的鸡胗冷水下锅，加葱姜料酒，煮至变色立马捞出。油热放姜蒜泡椒小米辣炒出香味，倒入鸡胗，加料酒、生抽、盐、鸡精、蚝油调味，大火翻炒个30秒。再来1包酸辣脆爽的泡椒藕带，加点蒜苗叶，大火快速翻炒个7、8下即可出锅。喜欢吃辣的，你们一定要试试这个下饭菜。第12道小炒黄牛肉又老又柴，那是因为你少了关键的2步，让老板帮忙切好的牛肉加胡椒粉、生抽、蚝油，千万不要先加盐，不然又老又柴。抓匀腌制入味，再加点食用油锁住水分。油热下姜蒜小米辣、泡椒，大火炒出香味，倒入牛肉，快速的滑散。牛肉不要炒太久，翻炒个2、3下炒至变色即可。最后放1斤香菜，加盐，大火翻炒5、6、7、8下即可出锅。这样炒的牛肉鲜嫩入味又下饭，喜欢赶紧收藏做起来吧。